9/28/11月2日，我们透过阿弥陀巴、阿弥陀佛，我们让所有的人类觉醒。何谓人类能够有思维？我们能够开创新天新地新的智慧，就是专注于一个点，再从这个奇异的奇迹开发。怎么开发？发愿力，发愿我们愿意每一天每一分每一秒改变我们的习性毛病，以真正的吃亏就是占便宜。我们了解到宝月轮，月轮之心如何慢慢的透过呢满月，跟不断的透过点点滴滴的初一十五，也代表我们随时都能够透过在诵戒的过程当中了解所有的心念都愿意改变。所以我们发了愿，让48大愿都如同我们每一个人的48层楼，一层一层的将所有的脾气毛病也转为菩提，所以将烦恼转为菩提，也就是我们今日叩钟最圆满的智慧。我们同声开口叩钟，即十方法界众生开悟成就正遍无上正等正觉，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能够遇到善知识、会善知识、即善知识于处，将真理正法传遍整个虚空，将长极光的国度降临在人间，就如同行驶在天上一样，并转换自身的神经血液细胞染色体 DNA、原子质子、电子、中子、微中子、微子、量子、光子、超光子，乃至于星星之光等所有结构，转换成无量光、无量寿。感恩再感恩，无限的感恩。弟子是众愿痴念，愿粉身碎骨，在所不行，法身遍满虚空，承担于一切，只愿成就大众。阿弥陀佛。48大愿里面，完全都在我们的自身，从第一个国无恶道愿、不堕恶趣愿、身息金色愿、32相愿、身无差别愿、宿命通愿、天眼通愿、天耳通愿、他心通愿、神足通愿、遍供诸佛，这里面重重无尽的就是要开展我们大脑48。所以看到孩儿赤子波波，这就是我们了解到所有的机密，从上丹田到中丹田的黄庭，也就是整个虚空，在我们檀中，还有下腹丹田，从我们的大脑颅腔到我们的檀中胸腔，在下腹腔，我们达到合一，我们正式回归生命，皈依三宝，起诵：皈佛、皈法、皈身。皈佛两足真，皈法离欲真，皈身众中真。皈佛离开地狱道，皈法离开恶鬼道，皈身离开畜生往生道。皈佛净，皈法净，皈身净，皈佛皈法皈身。皈佛两足真，皈法离欲真，皈身众中真。皈佛离开地狱道，皈法离开恶鬼道，皈身离开畜生往生道。皈佛净，皈法净，皈身净，皈佛皈法皈身，皈佛两足真，皈法离欲真，皈身众中真。皈佛离开地狱道，皈法离开恶鬼道，皈身离开畜生旁生道。皈佛净，皈法净，皈身净，一切归白净。只有自身开展，我们愿意从我们积极付出的双手，如同将宇宙的九大神州回到自身的脑中叶，我们透过量子思维，将我们合一，透过雪山频率十念放光起诵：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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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佛。这就是我们人类的完全在自身的颅腔，也就是我们的上丹轮了。这里面代表从我们的九品
到整个无边无际的，这代表是我们上中下合一了。今日的叩钟也希望你我都达到合